大家好，我是阿关，又在操盘手的秘密跟大家见面了。最近我们来谈谈透过中介买卖房子，观众朋友会说啊，当然透过中介，我哪有可能自己买卖？不对，现在时代不一样啊。过去呢，你可能自己贴红条，租租售售，租售售，现在不可能会这样，因为很多的社区、很多大楼根本不让你贴红条，不让你挂扛棒，所以通常都要透过中介。但问题是，透过中介买卖房子就没有风险吗？答案是叉叉哈，也是有风险。到底有什么风险？再接下来告诉你，邀请到永庆房屋业管部协理陈次杰，次杰。谢谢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也邀请到居家时尚部落客，也是首购族哦，他买了房子了 ，Gabby。嗨，阿君姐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 Gabby。好，邀请到夏基会义务律师团律师陈志毅，志毅律师。是，主持人好，还有各位来宾，还有各位我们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次杰先来谈谈，透过中介买卖房子也会有风险吗？不是说透过中介的特董变欢乐吗？好，应该这样讲，只要是买卖房屋，应该都会有风险，不管透过谁买都会有风险。那我想今天我们准备了几个大的方向来跟观众朋友对焦，到底买卖中古屋，好，那有哪些比较重要的部分要特别留意？因为毕竟是人生重要的大事。动辄都几千万哦。好，那我想第一个跟观众朋友提醒的是，屋况瑕疵检视，这是第一个重要的，因为在决定之前一定会去看非常多的房子，对，所以每个房子一个门牌一个房子，所以每个房子的屋龄啊等等细节都不一样，所以屋况检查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屋况没有过关，后面就不用谈了，所以屋况是第一个重要的。那第二个是房子看着觉得 OK 之后，接下来就进入到产权的部分。其实就是通常我们在讲的一些房屋的坪数啦、屋龄啦、或者是这个房子有没有被一些什么假扣押啦、或是限制登记，或者有二顺位啊等等的这种贷款的一些问题，就是在产权的部分，这个也非常重要，因为会影响到你花出去的钱有没有买到属于你的坪数，或是属于你应该有的那个车位空间。那第三个就是在房价的行情透明完整度，产权也没问题了，接下来就会进入到议价阶段。很多消费者在这一块其实过去是很伤脑筋的，我怎么可以清楚知道说这个房子在这一区到底应该是多少钱？所以我想在行情的收集跟掌握，这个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项目。第四个就是进入了交易，那我在付款的过程怎么确保我钱付出去了，房子可以顺利的拿回来？如果中间的价金有问题，举例如果被挪用了，可能就影响整个交易的流程，最后就没办法交屋了，所以可能就会变成不好的事情。大概是这四大类可以跟大家做一个提醒。好，这四大类呢，我刚刚看到 Gabby 在讲到行情的时候一直在点头，一直在点头，所以我先请 Gabby 来分享。是 Gabby， 你是首购族哈？对，没错。刚买房子，刚晋升有房一族。没错。今年几岁、今年32。32，那什么时候买房子？前年年底的时候。前年年底，所以刚搬进去住一年多。因为中间还有装潢，所以目前搬进去住大概半年左右的时间、所以还在蜜月期呢，还在。Gabby 刚刚一直在点头，因为刚刚次杰在讲到这四大风险的时候，我看到在讲到行情的时候，你一直在点头，所以表示在这件事上确实曾经困扰过你啊。有，因为像我们、我在买到现在这间房子的时候，已经先看了100多间了，我才找到100多间，很辛苦。对，所以其实有遇到蛮多不同的房仲、那有一些房仲，而且基本上每一位房仲都会介绍硬体环境嘛，但是有一些房仲我们有发觉到，就是在问到他行情价格的时候，他会有点语带模糊，就说你喜欢我们再来谈，你喜欢我们再看看。不然那你要先告诉我行情多少，对，合理价格多少，我才能决定我喜不喜欢呢、没错。对，所以我刚刚讲的话，我就觉得对这个真的很重要。Hermes 我也很喜欢，但看到价钱我就不喜欢啦。还是喜欢，看到价钱就不喜欢了，看到东西很喜欢。对，所以我们还是回到房价行情。所以就是说，其实很多中介不会在一开始就让你知道，你现在看的这间房子它的合理价格，包括这周边的曾经有的成交价是多少。对，很语带保留跟模糊，那就算有讲，有一些也都只是用口头跟我们说，没有出示一些实际有，就是交易时间、交易门牌、详细资讯。可是那你有没有碰过？你去看房子的时候，因为你看了100多间，我相信形形色色、各式各样的中介你都碰过。你有没有碰过？同一区或同一间房子，因为现在房子有时候不是专卖嘛，可能同一间房子会给不同的中介卖。对，你有没有碰过同一间房子你去看了之后，两家中介给的行情不同，有这种情况吗？
行情不同，他们提出来的行情，就例如说有A 中介他可能讲说他楼上卖多少，然后 B 中介会说他楼下卖多少，在绝口不提卖比较低的楼上，会有这样的状况。就是他们不是骗你，但是他们隐藏部分有用的资讯，他们没有给你完整的资讯。没错。可是这样有可能会影响到你的判断。如果当下我没有先做功课，有可能会，那我相信也会有像我这种就是一开始不是很搞得清楚状况的首购族，可能就因此被影响。那但我跟我未婚夫是有先做过功课的，对，所以就比较 OK。 那我回来问一下我们通常认为我们找个中介，我们如果成交之后也会给他中介费，所以我们给他服务费。照理说我就不应该那么辛苦，还要自己做功课，上实价登录网站，而且说真的这个交易每天都在进行，我在上个礼拜做的功课，搞不好这个礼拜有新的交易物件，我要不断一直做功课。那像他这样子看100多间房子，那100多间房子，100多个区，100多栋大楼的行情都要做的话，真的累死人不偿命哈。所以中介通常他能够帮我们服务到什么程度，能不能给我们一个完整的咨询就很重要。对，没错。我们先针对行情这件事情来讲，我想这是消费者在做最后决策的时候很重要的一个关键点。而且这个是哈。如果功课没做好，或者是中介没有给我们完整的资料，会损失最大的。损失最大，没错。好，主持人，我想我们先绕来这边跟大家说明这件事情好了。因为刚前面有提到说要注意四大类型的交易风险。对。那为什么要注意这四大类型？其实收敛到后面，这都会造成买房子的客户最终端在财务上的损失。是直接财务损失哦，因为其实买房子很辛苦。那这些东西如果你没注意到，我们刚刚讲说这些类型里面包含了哪些？最常看到，如果是中古屋，如果以假设以双北地区，屋龄其实都老旧，其实最常发生中古屋就是房屋的漏水。漏水这件事情其实很常见，尤其在中古屋里面。但是它在财务的损失上面是大的还是小的？可能发生当下你觉得比较麻烦，但事实上它真正我们实务上在处理中古屋的修缮费用，大概5000到10000，通常就解决了。顶多你说几万块好不好？对，了不起，对，5000到6000，就这样，就是烦哈。对，就这样，就是烦而已。但财务是小的。那接下来就到产权，产权其实稍微大，因为如果你买的房屋坪数单价是高的，一坪其实价差就几十万就不见了，所以坪数很重要哦。那再来是什么？海砂屋跟辐射屋看起来是非常严重，因为那可能对健康跟安全是有疑虑的。但是因为这两件事情在政府的把关跟管理上面，大概都可以知道哪些房子有这些问题。像辐射是很严重，这基本上政府都有列管的。那再来就是凶宅，那凶宅这件事情，当然你碰到诚实的中介、有良心的中介，他事先做好区域的调查，他会清楚跟你讲。对。但是有一些可能他知道的没跟你讲，可能就是你自己要在附近跟邻居稍微打听一下，对。不然买下去之后，房子有凶宅跟没凶宅行情，其他也是差很多，差很多、嗯，对。这也是影响蛮大的。对对。那另外就是说，刚刚有提到说，在买卖之后的价金被挪用。这个发生比例少，但是这个发生出来其实也是会蛮大的，蛮严重的，蛮严重的。对，那我们刚刚绕回来讲，刚刚讲的说行情，我们来讲行情，我们现在讲行情。过去可能比较可能消费者会忽略到行情这件事情做成交，因为过去的行情不透明，所以你要靠自己去做收集整理。那当然，现在如果透过中介公司去找，你找到一样诚实的房屋中介，照理说他应该给我们完整的资讯，然后不用自己再做功课啦。正常应该要这样，既然是中介服务，他就必须要提供，而且。提供给买方的这一份跟屋主的这一份是不是应该要一样？给买方跟卖方当然应该一样，应该要一样，对。所以如果是对的中介应该要提供同样的一份。确实刚刚就像 Gabby 提到，有我去看同样一个社区同样的房子，对， A 中介提供了这几笔， B 中介提供了那几笔， 那可能就造成资讯的完整性就有问题了。甚至有一些可能对屋主还提供，就比较有良心的可能会告诉 Gabby， 哎，有一户最近成交蛮低的，但比较过分的中介呢，他想说他怕你会要求比较低的价格来成交，比较不容易成交嘛，跟卖方的价格价差比较大，所以他就略过那一户比较低的不告诉你。对，这种情况是有的，是有会发生的。对，那我先简单讲怎么样可以避免做个自保。当然第一个是，如果有中介出示任何的成交行情，消费者可以请求我要求中介公司在上面做签名，说这些我有诚实告知所有的成交行情，没有这个没有故意选择性告知，对对，没有选择性告知，这你可以请他自己上面签名。如果他愿意，他敢签名，应该不会有太大的问题，应该对。但是我们知道市面上敢签名的应该是不多，只有少数品牌，我们公司是一定会签名。
一定会签合约。那你们公司有确定可以提供给消费者完整的资讯吗？对，好，那我讲哦，我们的成交行情来自于哪里？第一大块就是内政部它公布的实价登录，这官方资料。那会不会因为这个中介或那个中介，不同的中介就给不同的资讯？因为有时候你们也没有办法完全百分之百管理你们的中介人员、啊。有可能，政府公布的是完整的。对，那有些可能在业者之间，他如果做了做一些不好的手段，他把它做一些遮蔽、选择性揭露，可以人为处理，就有可能提供给消费者的时候是。他可能自己用 Excel 自己拉列表啊，他可能没有通过、公司统一的系统去做处理。那你们公司是不是有一个统一的格式？对，我们公司为什么在市场上消费者会信任度这么高？第一个是我们的行情比政府公布的时登还多，因为我们公司自己是成交之后就会率先公开，这是领先政府时登至少三个月到半年之间，因为你成交之后去登录送到实价登录。他行政流程做完到公布，可能最快三个月。那你们公司是只要在你们公司成交的，你们就已经先公布了。交屋之后就会公布，就已经先公布了公布。你们速度比较快，所以我们的数量多。那政府公布的你们一定有嘛，对不对？再加上你们自己体系的，所以我们是最多、最快、最完整。那你们都会通通公布给或者提供给消费者？对，买卖方都同一份，而且在每一家分店，每一位业务同仁列印出来的报表。行情是同样都是同一份，所以你们那个格式 format 已经做好了吗？就我印出来就那样，我也没有不能说啊，我这个把它删掉，那个把它剪掉，不行，这样就不诚实了。这样不诚实，这就不诚实。那这个必须透过总部有这样的资源去直接做好这样的一个程式安排，才不要让这个行情流于有人为的操作空间。志毅律师哈，你经常接触消费者。特别是一定很多消费者在投诉，是不是有很多人在买卖房子之后，他投诉说他认为他买到房子买贵了、或者是他买便宜了这种情况、买便宜了这个是非常好的情形，买便宜不会来投诉啊，都是买贵了或卖便宜了才会来投诉啊。而且刚刚志杰兄讲到的那个实价登录的资料、被这个没有完整的公开，那个都还算好事。我还碰到的个案是。把拍卖的价程当成是市场上的交易价提供给要买卖的人。是啊，它也是一个交易价，但它也是一个交易价，问题是它不是一般市场上的交易价。对，我们是正常的方式，我们不是被拍卖，为什么用法拍的交易价来跟我买？哎，这个部分成交价只有这样而已啊，你要用这个多少钱能卖出去，更不可能，这个资讯是不对的。那这样算不算诈欺啊？这样算不算？目前这个案子是有被追究，有关于诈欺的部分。那我只是要讲，就是说，事实上消费者可以选择的就是实价登录上面的，找一个好的中介公司，它有建立起相当多的一个物件完整的资料库，让你去做选择。同时你在买卖交易的当时，你必须要在合约里面要求中介公司来东南西北多少范围里面实价登录的案件，请你要提供给我。那我想这个。登录的物件的部分就会给你一个比较完整比较正确的资讯，而且不能够选择性提供、是 Gibby 是不是在买房的时候你也特别要求我不要法拍屋，对不对？对，因为我本身是业务，所以对风水还蛮相信的。然后你觉得会被法拍的房子不要写亏就坏了，对吧？所以我觉得这是做蛮正确的、对我来说是个正确的决定，因为这个要求就已经先过滤掉蛮多的投资客他会去买就是利用法拍屋去赚价差的这个机会，我就已经先把它拒绝掉了。那有没有碰过中介没有告诉你这个房子是法拍？因为法拍有的时候他经过好几手，就是说比如说这个房子之前呢前一手是正常在市场交易的，但他在前一手可能是经过法拍，你会要求到前手也不行是法拍吗？你会要求到这样？会，所以在中介提供他的房屋的说明的时候呢，就希望他顺便提供给我们产权的记录，这样。买卖移转的记录，对，买卖移转的记录，就是他到底是不是有法拍过？那个全部都会记载，可以去。因为法拍的价钱跟市场一般，我们透过中介买卖这一般市场行情呢，确实有一段差距，差非常大。对。所以我们来看这个表格，这个表格是在比较什么？这个表格是也让消费者了解说目前在市场上的各个中介的品牌对消费者提供刚刚我们前面提到的这一些交易的注意事项有哪些品牌有提供哪些的保障的一个总汇诊。那当然是针对目前国内比较
比较知名的中介公司。哦，所以你们有调查过，也做过了比较，所以画面上我们来看一下。永庆的直营店是通通都有提供资讯，对不对？这四大风险都有嘛？啊，所以永庆的真房价所提供给一般消费者的真房价的 promise 或真房价的完整资讯是什么呢？好，来，主持人，我这边有准备一张 DM 可以给，也让你同步看一下。好，来，那我们这里讲真房价哦，对买方来讲，就是说，如果我们未落实提供你完整的成交行情哦。最高会赔偿400万，那对屋主的部分没有如果落实这个相关的细节，我们最高会赔偿他服务费到4倍的部分。所以买方跟卖方都有赔偿机制，对不对？哎，对，都有赔偿机制。我们讲对卖方的保证是什么东西？卖方保证我们最高赔4倍服务费。说第一个，我们要保证我们公司的员工，我们不会做投机，也不会做炒作。意思就是说，我们不会跟投机客去做合作，去把卖方的价格压低。然后再透过投机客去装潢包装，再去卖给消费者，把它价差卖上去。我们公司的员工绝对不做这种事情。如果我们有做这种事情，就会先赔服务费1倍。在这里面我们就讲到，如果我们做了投机炒作，我们要赔消费者1倍。对，好，那第二个是我们不会去做行情的修改、变造跟隐匿，一定会照原有的内容完整的呈现。那如果就是你刚才你们公司其实有个表格列印出来都很清楚，对不 对, 对, 对，而且给买方跟卖方都是同样一样的内容。对，如果我们没有做这样的服务，我们一样要赔偿这个卖方1倍的服务费。对，那最后就是永庆保证不配合投机客炒房赚房价这件事情。好，那这个细节待会后面有个试算，意思就是说，如果我们所谓投机客炒房，就是他短期买入之后装修好又把它卖掉，可能在短期半年或一年内赚了非常大，可能几十%的一个价差出去的一个状况。待会我们后面有一个用案例来跟大家做说明。那第三点就是说，如果我们配合投机客做了这样的短期炒房，产生了巨大的差价，那永庆也要在这里面赔偿服务费，最高是服务费的2倍。所以这三条加起来是4倍啊。第三条是2倍，第一条是1倍，第二条也是1倍，第三条是2倍，所以加起来总共是4倍。总共是4倍。对对对。那因为我们不会跟投机，因为外面有一些如果有这个黑心的中介跟投机客挂钩，就会犯了第一条这件事情。对，因为他有些甚至可能自己买下来。对，自己就买下来。我们公司绝对不可能有这种事情发生的。对。那第二条是刚刚就提到的这个变造行情跟隐匿这件事情。 对，如果他做了，这边就是我们这边也是在赔1倍，所以这样就2倍。那第三是形成巨大的价差又把它卖出去，是造成价差很大，就是在赔2倍，所以加起来是4倍的服务费。对，好，那目前这样的保障也全国也只有我们公司提出来。这件事情其实主要也是要提醒消费者，提醒就是在卖的屋主他自己也要清楚要选对中介，就刚刚提到了在行情的部分，他自己如果中介提供你行情，要请他在上面敢签名挂波景，他要挂波景，他就算不能挂后面的波景，他前面也要敢签名，因为那个其实是你提供的，消费者是依照你的这个资料来决定他买卖的价格。对，我要委托你多少钱？如果是因为你隐匿造成我用这么低被卖掉，那其实这个是有很大问题，而且这个损失真的很大。好，那对买方的保证呢？买方的保证是我们如果针对一年内交易的物件，但第一个是我们不会跟投机客去合作，帮投机客做出货，不出货。第二个是如果我们在一年内的物件，因为有些客人他买的时候因为个人因素他必须要短卖掉，我们必须要告诉买家这一手屋主当时买的成买价是多少。他如果买1000万，我就跟你讲他买1000万，所以我会知道前手买多少钱，是知道前手买多少钱，然后现在要多少钱必须让他清楚。可是外面很多中介碰到这种短期的，他可能不会跟你讲上一手多少，我现在要跟你卖1480，对，可是他可能不会跟你讲之前多少。如果他取得是1100，他可能不会跟你讲这件事情。对，如果消费者自己没有去查询成交价，也不知道当时是1100，对，那这么大巨大价差，成交者不知道就会买的可能比较偏高的这样。好，我们等会再来试算哈，到底永庆会赔多少？如果遇到这样的情况，永庆会赔多少？不过先问一下 Gaby。你那时候在买房的时候，你应该非常在乎那个价格嘛？你怎么去比较？你怎么知道你买到的是不是一个不要说超低价，不要说 CP 值一定要超高，
至少我要买一个合理价格，不要说我买了之后我觉得哈，我是攀呐，我被人家当作盘子。你那时候怎么去比较的？我那时候就是去上，像刚刚谢丽所说的，上内政部的网站去查。所以我就说买房子是一笔大钱，你不要小看一坪，有时候差一万，那五六十坪就差五六十万，一坪差两万就差到上百万了。对，所以那个行情是不是精准，是不是透明很重要。对，然后那个时候，因为我们后来大部分的，就是因为看了很多间嘛，那因为永庆给我们的固定的格式都是他最后一页你翻开一定都是他附近的，不管是同社区或是同街道他的成交行情，所以其实你就是一目了然很清楚，就是我马上可以快速判断，所以现在这个屋主开的是高或是低，我们是不是还有可以谈的空间。对，好，四姐来讲一下实例。好，我们先看一下买方。好，买方，我们先看一下买方哦。买方他这个，我们用这个图示来讲，如果投机客他在假设半年前他买进了一个房子，总价用1150万买入，他会买到便宜的房子，应该也是有中介公司用了一些手法才有机会让屋主低卖。对对，好，他取得1150万买了之后，因为他低价买，他把一个中古的房子屋况卖相不好嘛，他可能他通常会装潢一下，装潢让你进来一看到就哇很心动。那可是我们就发现很多投机客他在市场进行这样的包装，他会选择比较可能中低总价，为什么？因为他锁定的对象是什么？比较没有买卖屋经验的首购客群。因为你如果是换屋有钱，他其实买卖经验他不会去看到这样的房子，他透过总价低，那针对没经验的消费者帮你包装好，他有几个可以诉求。第一个人说，你可以轻松入住，省下装潢时间，而且你装潢要支出现金，透过这样的装潢包装，你跟银行贷款又可以把它拉高一点，所以你的自备款就少一点等等。那有些可能没经验的消费者可能就可能会买到表面看起来漂亮，但是担心里面是不完整或是有问题的屋况。好，那这是第二个，就是说投机客会透过这样的包装，然后再委由这个中介公司再去做一个出售。对，那如果这个在出售当然就把价格拉高嘛。对，那假设我们设定它是售价是1450万，后来成交我买1150，后来卖1450，中间就产生了300万，很巨大的一个价差。对，那如果说中间的屋况又是做劣质的这个屋况，我一住进去可能很快的就发生了漏水的问题，或是等等的一些状况，又要支出了一个修缮费是50万。假设假设是这样子，对，这种状况如果发生在永庆，我们会赔多少钱？我们刚刚讲买方最高赔400万，所以我们就套的条件，第一个，我们如果没有提供这个消费者前一手的买价，光这件事情我们就要赔300万，就要赔300万，就那个价差你们要赔就对了。对。那价差你没有告诉我，前一手是买1150万，对，最高嘛，我们最高哈，这是一个。第二个是如果中间有屋况上的问题，因为我们是它是这种屋况是做表面的，它其实里面是有问题隐藏的，后续发生了问题，然后经过了这个估价出来，这个费用。我们也要再做赔偿，所以这个个案，300万的价差再加上50万的修缮费，这样就是350万。如果他今天卖到的是1600万，假设他卖的，那个差更多了。对，但是我们最高就是赔400万。你们最高可以赔到400万，价差是含这个屋况总共就是400万。不，这样已经很好了。非常高，已经赔很多了。如果你以成数来看，以这个总价，假设350万。对应到1450万，其实它占的成数比是非常高的，对，将近20%多的总价了。对，我觉得有没有诚实或者是透明的告知我们前一手买的价钱，我觉得很重要。我想律师一定有碰过，房子中间碎当当，其实前一手可能买很低价，他只是透过装潢、透过包装来增加这个房子的价值，然后他就高价卖出。这种情况最多发生在投机客。就最常发生在投机客身上。那如果我知道他买1100，他这一次要卖我1450，也不过才隔一两年，我一定不会同意嘛。但因为我不知道他是买1100，所以我就可能会被他的那个装潢的表象所迷惑，所以我就可能买到高价，结果才发现说，其实他用的东西小米，或者他装修呢，其实都偷工减料，这种情况一定很多哈。这种投诉一定很多。中古屋这种东西就表示说它已经有一定的历史的房屋嘛，或多或少会有存在一些问题。对，卖相要好，就如同主人讲了，装潢包装，这个叫做遮瑕霜，说遮瑕霜遮瑕霜多弄一下哦。那没有购物经验的一看，哇，怎么这样美轮美奂啊，整整齐齐干干净净的，他没有再细究的话他可能就买了。
甚至于啊，他在合约里面跟你讲说，哎，我们约定好是现况交屋，啊，现况现况交屋，这个等一下经常都会这样写，哎，都会这样写哈、啊。那现况交屋是不是代表就欧趴没有问题呢？大也不是这样子，因为司法的实务上面都讲所谓的现况交易啊，只有局限于说依照我们人的这个感官啊、哦、手啊、眼睛啊、触摸得到啊、看得到的地方的那个情形啊，比如说这边缺一个角，那边剩个水啊，我知道啦，啊，就这样交屋了啦。可是问题是，如果是你用遮瑕霜，比如说，哎，我们新做一个天花板，哦，我看不见的部分，看不见的部分，那你告诉我现况交屋，我怎么知道里面长什么样？是没有错，所以那个部分就不能够用现况来去弥补它，是我不用负瑕疵责任的一个问题啊，对。啊，其实这种现况交屋常常会发生到所谓的辐射屋啦，或者是海砂屋，海砂屋，海砂屋，像我曾经在中立就有碰过的这样的个案，进去买的时候，哇，那天花板刚做，住不到半年以后，半夜睡觉的时候听到轰隆一声，天花板塌下来了，塌下来看，那你就打开天花板看，哎呀，不得了了。哎呀，粉尘啊，钢筋外露啦，水泥块掉的满地啦，哦，惊觉到有可能是海砂屋，那赶快呢去测这个叫做氯离子浓度的问题，那氯离子浓度，啊，哇，完全超标，那就产生所谓的瑕疵咯，嗯，那对方就讲，哦，我们讲现况交屋吗，问题是你这个是看不到的地方，所以不能够用现况说因为这样子约定好，那这样我就可以不用负这个所谓的瑕疵担保责任。好，所以不要以为遮住看不到，然后你用现况交屋就可以因此避责或逃避责任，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哈。这个部分我们等会也来谈谈屋况瑕疵这一件事，这个非常。但我们刚刚有谈到真行情，就是在永庆呢，如果你今天对买方你有些隐匿资讯，害买方因此买到贵的房子，你们会赔偿。那同样的，对卖方也是会有真房价的保证吗？对，也有哦。卖方的部分，我用一个举个案例来试算一下。第一个就是说，如果在房屋主在委托给屋主在委托，如果中介我们没有提供完整的行情，造成屋主错判，我有可能卖便宜了。卖便宜了，对，好，一样就举例，假设就是卖1150的这个状况，那通常就是都是有这个黑心的房仲跟投机客一起挂钩。才有可能产生这个状况。好，那买低了之后，然后赶快再把它做一个可能装修啊，然后一年内再拿去市场上出售，最后一样1450万成交。好，那我们就以这样的一个结构来对应到我们的这个赔偿里面来看哦。第一个，如果在一开始我们没有提供完整的行情而造成屋主的这个错判，对，我们就会先赔偿服务费。假设以这个案子的总价是1150万成交，那服务费大概就46万，所以我们4%嘛，对，所以我们这个地界就先赔46万。第二个是这个房子它中间因为被卖掉之后形成的也是一个很巨大的一个价差，那造成的这个短时间因为是投机客，对，所以短期又卖掉，形成这么大的价差，这也是屋主本来属于屋主的价款啊，但是因为你害我卖低，结果你又去把它卖给消费者，中间赚了价差，这一块我们再赔2倍的这个服务报酬，这样子就是92万，所以前面已经46万，再加后面的92万。46万是因为我没有提供行情完整给你。第二个是，后面是因为你又把我的这间房子，我的属于我的差价，你把我卖给别人，你又卖给别人，被投机客赚走了，被投机客赚走了，我再赔你2倍服务费，所以这样就已经3倍服务费，这个3倍服务费，对，所以这样加起来就有138万，对，所以关键还是在通常了，通常为什么会产生我们刚刚那种情况？就是很多中介会跟投机客配合合作，对，我想办法呢让投机客可以买到便宜的房子，那投机客去赚那个价差，那对中介来讲呢，他就想说我一间厝本来刚来当这几摆行李，但是我卖给投机客我先赚一次了，对不对？投机客再卖出去我又赚第二次，所以很多中介为什么要去跟投机客配合，就是他可以多赚几次，因为投机客一定是短进短出嘛，所以我只要想办法让投机客能够成交的话，后面投机客又会再交给他卖，对，还有一个探几百，对吧？一家这家中介他就赚2次服务费，然后价差太能办，太能干，对，然后价差被投机客赚走。对，有没有跟投机客配合，这个很重要。那你们永庆，你刚刚说你们绝对不会跟投机客配合，问题是你怎么知道他是不是投机客呢？好，
我们公司应该是业界最早，我们在2007年就开始建立投机客的名单，累积到目前有超过7000笔的投机客名单。这些名单怎么建立？你们还投机客名单、啊？投机客名单，对，目前业界应该是以前的三皇一流，应该是你们名单里头有的吧？这个我现在不好讲，但是我想说，因为这个名单很明确，因为这些人他会短期交易，透过因为所有的移转是公开资讯、嗯，对，所以其实是可以清楚掌握到哪些人在市场上是经常在做短进短出的。对，它这些累积起来，所以它如果量很大，时间又很短，然后进出又很频繁，你们就会把它纳入到你们的那个投机客名单名单里面。对，那如果有些漏网之鱼怎么办？其实就刚前面讲到了，如果他是短期买进来，然后突然间要卖掉，他突然找你卖说，我进房屋，我这个房子刚买，他想要卖，我们就要跟他了解你是买多少钱。对，那如果他在想说，哇，怎么这么大的价差，这么巨大？你才刚买了。然后你又装潢好，然后那一选手你就要赚这么多，对，那我们就去厘清原因。那有些可能就是因为投机客也会找人头，他可能就可能是新的人头。对，那从动机里面跟原因了解之后，如果投机客我们就不会承接了。哦，就这种案子你们连做都不做，就不会承接。那基本上他也不会来找我们，因为我们一定会跟客人讲他买多少钱，那就挡了他要赚取这个巨大。因为我一听到说，哈哈，他才经过一两年，他就要赚我好几百万。没有一两年，一年，一年内哦，要赚你几百万，一年内就要赚几百万，对。那这种通常一般的消费者他就不会接受，应该是不会接受。好，所以永清是唯一在业界里头提供真房价保证的中介了啊、哦。所以我们刚刚谈到这个行情，这个保障我补充一下、嗯，这个保障我们是率先推出来，当然我们也希望是提醒消费者，因为还是回到源头，不动产的交易金额实在太大，因为他交易、消费者交易次数也不多，所以刚刚提到这些内容细节，其实很多消费者他并不熟悉的，所以我们主要是要提醒消费者自己要能够特别注意。当然源头一定要找到，我刚讲到诚实的中介公司才会对刚刚提到的这一些现象能够被杜绝掉，不然你可能如果是有心的这个中介跟投机客合作，他要去压低你或是要去把你做高，你可能自己知道的时候都已经是事后了，回过头来可能都来不及。好，所以呢行情会牵涉到你在做决策的时候是不是做出一个对的决策，也会影响到你的口袋，而且影响非常大，这个要特别留意。好，我们刚谈到透过中介买卖中古屋呢有四大风险，第一个是房价的风险，你是不是能够得到完整的透明的资讯，特别是你能不能透过这个资讯做出正确的判断，他有没有把连前一手买的这个成交价也告诉你，或者是在这个提供资讯的过程当中，他是不是给买卖双方的资讯都是同样的，还是他给卖方跟给买方是不同的资讯，有没有隐匿，有没有选择性提供，这些都非常重要。好，第二个是你买的房子在这个瑕疵这个部分呢，并不是眼见为凭哦，很多根本是看不到的，它藏在天花板里，藏在墙壁里，藏在你看不到的地方。对于这个屋况瑕疵的这个部分呢，吉刚律师也谈到他们经常会碰到这样的投诉和这样的纠纷哦。那我们也来谈谈在这个部分好的中介还可以提供什么样的保证呢？永庆房屋真房价保证，如未落实赔偿400万，杜绝黑心炒房。他就是太容易信任别人了。那个中介故意挑附近比较便宜的成交价来骗他呢。所以我爸就把价格降成1500万，果然很快就有人来买。结果李贝贝才卖掉几个月，这个房子又被人拿出来卖到2300万。黑心中介联手投机客赚那个价差。永庆房屋给你真房价保证，如未落实赔偿买方400万。先诚实，再成交。永庆房屋，我们讲说，目前市面上的中介公司其实非常多。对对，但消费者可能有些会以为说，是不是每一家中介都有对屋况或者是产权等等都有提供保障？我们这边看了一下这边有大概有10个品牌。嗯，我们看大家都有的是什么？你们去了解了10家品牌啊？嗯，差不多有10家品牌。价金履约保证这件事情应该是属于现在不动产交易的一个标配啊。都会透过银行做价金履约保证，但中间还有一些差异的细节，待会后面有在针对这一项说明。另外就是产权调查，这个看起来每一家应该也是标配，也是标配，但是它还是有些眉眉嘎嘎的差别，就是每个你产审到的细节有到范围不同。好，那我们先过来看屋况的部分。我们看到这表里面有提供屋况最常碰到的漏水、氯离子、辐射跟凶宅。看起来市场上只有我们公司跟另外一家直营的中介品牌有提供，那其他的加盟品牌其实是没有提供这些相关的保障。好，那另外一个刚刚提到真房价，就只有我们公司有。
好，那我们就来讲，那我们就进来看屋况的部分。然后我们从漏水先谈好了。就是我们提供的漏水跟其他品牌的差别在哪？好，我们公司在漏水，因为中第一个怎么讲？为什么要提供漏水保障？因为我们是中古屋，中古屋在台湾的环境最常发生，其实就是漏水。而且漏水是最烦的。对，而且漏水还有很多形态，一种是我们家自己漏，我家的窗台漏进来，我家的阳台漏进来；一种是我家漏楼下，一种是楼上漏我家。那我家漏楼下或者楼上漏我家，这种最烦的，因为它是藏在天花板里，还要协调的问题，而且还要跟邻居沟通，对不对？对，没错，这是一个。那我们讲说，我们先讲保障了，保障的部分，我们公司的特色跟其他不一样在哪里？我先讲，我们公司提供漏水保护是目前全国房仲业规格最高的。第一个，我们是不限屋龄这件事情。为什么要不限屋龄？因为其实双北地区大概房子几乎平均都超过30年。所以我看到另外一个品牌，新房屋的品牌，他们虽然有提供屋的瑕疵的保障，但是它是只限屋龄在30年内的老房子，它才提供漏水保障。对。可是是不是大部分房子都是要超过30年才比较会漏水的问题？以我们自己交易的经验，其实双北地区因为20几年的房子其实还好。对还好。对。其实当然20年以上就有那种风险，就有这种风险。那30-40年的更严重，几乎对就会有这样的问题。问题是双北的老房子很多，30-40年的房子真的超多的。对。所以我们提供不限屋龄这件事情，其实是让消费者在买的过程，因为买房子，因为你说修漏水，是不是消费者常常会修到？其实并不会，他也不常有这种经验。对，那透过我们这个保障，而且我们给的费用是相当高，我们是给最高30万元的修复，而且我们的修缮厂商是有弹性的，不会说你一定要用我的，你也可以用消费者你自己找的。对，只要是工法工序，当然你客观合理啦，就是说这个地方基本上在这样的程度底下修缮就可以完成了，那你不用做到太超过的这样的标准。所以刺姐，你意思是说，假设我今天买卖房子的时候，你跟我说屋主也告知说没有漏水，那其实那个漏水不是他，也不是中介故意要隐瞒，因为屋主说没有的话，我们也不一定察觉得出来嘛。或者是漏水，它可能是要累积一段时间你会看到的。所以如果我买了之后住进去一段时间，发现它是有漏水的，你们公司会提供的修缮费，最高提供到30万，最少把它修到好。对，那为什么给了6个月？因为其实住进去之后，各种气候可能都会碰到，所以其实就会先出原形。所以他要给6个月内，6个月的时间，对，有发现。提出来，我们就会协助来做这个的处理。对，那我想这个其实也在市场上得到很多消费者。这个规格应该算是在中介里头最高的了。对，不清楚之前，大家只听标题说，我也有漏水保护。他说我也有漏水保护，可是你光听这个其实是不知道的。如果你知道内容之后，很多消费者就会选择来跟公司进行交易。所以不限屋龄很重要，因为通常都30-40年那种老房子漏水的问题比较严重了哈。对，当然也不是说10-20年房子不会漏水，只是30-40年是更需要保障的，更需要保证的。那我们来讲这个漏水哈，我们经常台语有句话讲，疑心惊地扫，中破山惊猪倒，哈，土水山惊俩捞，所以这个漏水真的很烦哈。好，所以在今天呢，我们透过现场三位专家告诉我们，到底买卖中古屋透过中介有哪些风险，而且这4大风险要怎么防范？我想大家都要记牢喽，因为买卖房子是人生大事，千万不要受骗上当了。好，谢谢刺姐，谢谢 Gaby， 谢谢律师，谢谢。操盘手的秘密最新的影片都在好房网，所以请所有的好朋友们到 YouTube 订阅好房网，同时一定要记得打开小铃铛哦。